这个石头可以卖吗？可以卖啊，还卖啊，放在那8000都搞不定一口这样子的石头嘛。好像是哎。这个小的我就讲，哇，这下面好宽呐、哇，这些石头，这么多大石头。看一下这些位置怎么样，可不可以钓鱼？靠，我的手抛竿好像还可以哦，好像可以诶，这不是很急诶，这里还不是很急。啊，这里应该不深了。这里下去，那里有个沙滩去，杨明轩过来。那个桥在那里。你看，等一下杨毅，等一下哥哥。这边有路的，你们不走，你们要走这里。大龙手里到人。哇，好多石头，捡去卖钱。那个没有那个。谁包得动？这里很多脚印，很多人来的。应该这里钓鱼就可以。哇，这水呀，我的妈呀，太清了，太干净了，都能直接饮用了。好了，就这里钓鱼了。就在这个位置钓鱼吧，应该可以啊。杨明轩，你不要在这里把鱼给吓跑了。哇，还有点软。这里啊，杨明轩，这里往下这里。有维系数啊？买什么进去是维系数啊？3系数买什么进去又是维外等下。呀，这里脱鞋子啊。这个位置不错，钓鱼，我就钓鱼，然后小的就玩沙子。好，我去拿钓鱼竿。啊，你变那个马头，我这个这个呢？